第四，红米 Note 5最新渲染图曝光，屏占比太夸张了。根据此前消息，红米 Note 5很有可能在今年的3月份与大家见面了。最近该机的渲染图频频遭曝光，外媒最新的渲染图显示，红米 Note 5屏占比相当的高，几乎可以和小米 Mix 2比肩了。不少网友认为图片过度渲染的意思。根据此前爆料的消息，红米 Note 5将正面搭在一块 5.9 英寸分辨率为 2160×1080 的 18:9 全面屏，机身正面相比于红米5 Plus 屏占比更高。在配置方面，红米 Note 5将采用高通骁龙635处理器，搭载基于 Android 8.0 的 MIUI 9，搭载 5.99 英寸 1080×2160 分辨率屏幕，内存组合为 4GB+32GB 起步。在售价方面，红米 Note 5相较于上一代999元提升不少，为1499元起步开售。今年1月初有报道称，小米有一款新机通过了 3C 认证，很有可能就是红米 Note 5。该机有 MET7S 和 MEE7S 两个型号。